过来修个暖气。这个暖气什么情况呢？我让他自己弄了一下，现在解决不了。它是什么情况呢？它是那个，我让他把那个 R2 就是红色的和白色的线相接在一块儿，接在一块儿之后呢，然后暖气可以加热，因为这个是煤气加热的，然后呢可以加热，然后风机也可以起来，那个 blow motor 也可以起来。但是呢，他说把那个 R 放到那个就是红色的和绿色的一接触之后呢，然后它就那个里面光咔嗒一声响，然后那个风机不起来。如果是这种情况的话，然后不应该，因为它那个如果是你 R2W 接上之后呢，它那个风机可以起来的话，它那边要起不来的话，那就可能哪儿有问题。然后我当时认为是温空气坏了，所以呢我让他换了个温空气。他说换了温空气之后还是这样子，然后呢我现在亲自过来看一下什么情况。OK， 那个我进来之后，这个租户这个也是个出租房，这个租户是告诉我说那个他说是 different story， 他说是现在可以制冷，叫什么可以加热，但是停不下来，因为停不下来。我来看一下啊，它这个放的，它是自己放的，它不应该放那么低的，因为怕这种动物呀，或者是小孩呀，然后它至少要48个英尺高，至少要48英尺，它怎么放在下面了给？你看，这是原来的那个孔，哇，这种要检查房子都不合格，得让他重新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他说可以制冷，但是不是。你看，他弄错了，看到没有 ？R， 然后呢，第三个孔是 not used，你看他现在放在第三个孔上了，哈哈。OK， 这个弄错了，我现在给他调过来，然后呢，其他的 yellow 和这个 green 都对的。OK， 他这个线连错了。OK， 我现在给他重新给他挪过来。好了，我现在给他调过来了，放在这个第4个孔上。OK， 放在这个 W auxiliary 这个上面，它是放到了那个 not used， 你看，所以一定要学点空调知识，一定要订阅我的频道，然后学点空调知识，不然的话你这个是都要花那个冤枉钱，然后也不是花冤枉钱，就是说这种你自己可以解决的问题，然后你还得叫别人过来，所以呢一定要学点这个空调知识。 OK， 现在呢我们插上看一下什么情况，然后打到黑的上，开始了。然后呢我到主机那边看一下什么情况，有没有火焰？这是 RIM 的一个小的，看不到有火焰。我现在把它打开看一下。好，在我那个打开这个的时候，它那个启动了，这个也是 Spark 一个 organization， 就是那个啪那种打火的。对，然后呢，现在我把它调整那个，我把它调的稍微高一度，稍微就是比现在的高一度，然后我看它能不能自动停下，因为他说不能自动停。然后刚才是多少度来着？没电池了还是怎么回事？sorry， 刚才我按了一个 set。现
现在是72，我给它调成73，然后呢，让它到了之后我看它停不停，然后的 OK， 然后呢，它应该到了73，然后它应该停掉。哦，我刚才调那个的时候它停掉了，OK， 那重新开始。好，那边调了一下，它应该又开始了。然后我现在等它升到那个温度之后，看它停不停，稍微等一会儿。好，现在升到75了，然后这边应该停掉了。行，现在停掉了。确实哈，这种低级的错误怎么能犯这种低级的错误呢？所以啊，大家订阅我的频道来学习这个空调知识。这是最低级的错误，怎么会弄错呢？看，75，我设的是74，然后呢，你看到没有？到了之后就停了，他把那个放在不是 W 那个上面了。OK， 他还有一个情况，他说是，把这个风扇打到这个 on 上，然后呢，它不转。我等一会儿把这边打到 off， 把这边打到 on 上，然后我等一会儿看一下。它停掉了，我现在给它打到 off 上 ，OK， 然后呢，这边打到 on 上，看有没有启动。哦，真是没有启动啊！看一下什么原因？看一下这个是什么原因？打到 on 上之后没有启动，风机没有启动，这就奇了怪了。我来看一下啊，我来查一下。哦，我给它打开了，我们看一下是什么情况啊？哦，听到有 switch 了，但是呢没有起来。OK， 我来看一下啊，它没有 switch 完了之后没有起来，要不是这个控制板坏了，要不就是这个 switch 坏了，然后呢就是 relay， 翻 relay。我现在呢测一下有没有这个。当它 switch 完了之后，我听到刚才那个咔嗒一声之后呢，我来测一下有没有电送到这个送到这个风机这边来，我来测一下。你要是看一下的话，这个黑的是红色的，OK， 来测一下。OK， 这些修空调的新手们，这是一个非常好的 tool， 或者是你把那个微波炉。旧的微波炉打开之后呢，里面有一个永久性磁铁，然后用那个也可以。然后呢，或者是你买一个这个东西，这个是个是一个磁铁的，吸力非常强。然后呢，你一个人修的时候你就这样，看啊，因为你要按着这边，然后有电的时候来测这边。所以有好的情况下，你来诊断的时候呢，都需要有电。所以呢，一个是要注意电的安全，还有就是有一些方面的 tool， 然后呢，你看，然后呢，你把它推进去，看，它这边吸住这边之后呢，这边就给它关上了，关上之后你就可以测这边现在开始有电了。我现在来测一下。OK， 我刚才仔细看了一下这个控制板，然后呢，应该是谁给它换风机的时候，然后没有给它把电连好，你看啊，看到没有？这儿有一个，近一点，看到没有？这儿有一个fan，看到没有？这一个fan，这个fan呢，它应该是连到其中的一个风机这一个速度上的，你看。它是黑的连到低速，然后呢酷连到高速，然后呢这个 medium 和这个另外一根线，然后它都没有用，看到没有？这是 M1、M2， 这都是 spare， 然后它都没有用。它应该是谁给它换风机的时候，
它没有给它连上，没给它连上，应该是这个应该连上其中一个线。然后呢，我为了100%的确认，然后我找了一下，这个是 RIM 的，这个是 RIM 的一个，看，这是 RIM 的。然后我找到它的控制面板，我在网上找到它控制面板，你看它是控制面板，看到没有？它这有一个fan，看到没有？它虽然和这个不是一样，虽然不是一模一样，但是呢，你看，它这个fan呢必须连到一个上面，你看，必须连到一根线上。你要是这个fan上不连线的话，你那边打到fan上，它根本就不转的。你看，它把这个fan，它现在是连到这个 low speed 上，看到没有？它是连到 R 上，红色的一个 low speed， 看 low speed。大家都知道这个是代表什么意思吧？这个是 Indoor Blower Motor IBM， 这个不是那个 IBM 公司，这个是那个 IBM， 是那个 Indoor Blower Motor 的缩写，不是那个电脑公司。OK， 然后你看到没有？你看它 Cool 和 Heat， 你看分别连上一个 Black 和一个，这个是另外一个，可能一个连到了中低速上 ，OK， 所以呢，这个它应该是给它连到这个上面的。我现在给它把这个什么，把这个中速的给它连到这个fan上。你看这些人简直是搞的什么？我现在把这个电断掉 ，OK， 你这边要动任何电的时候，除非你这个有电的时候测，不然的话，你要把这个完全断掉 ，OK， 断掉之后呢，我现在把这个蓝色的这个中速给它连到翻上 ，OK， 我现在去拿那个 pole 给它 pole 下来，给它换了一个位置，拿下来，给它拿下来。然后你经常听到有人说，说那个什么东西修好之后，另外一个是什么东西好像一直都不转了，然后或者是另外一个有问题了，那都是不专业的人他给你修的，所以呢，你找的话要找专业的人 ，OK， 你有学过，最好是上过学的，没上过学的话，那种人简直是，其实那个他要是自己学的话，自己就是这是个什么东西？这是一个管子。他要自己勤学的话还好，他要是跟着一个师傅学，那个师傅不好好教的话，那就是那个什么，那就有问题了。你看，我现在把它其中的一个，把这个给它连到这儿了 ，OK。我现在来打开那个什么，现在把电给它接通上，然后呢，我去那个什么去打到那个风扇上，现在应该没问题了。OK， 你现在打到风扇上，现在应该转了。行，看到没有？哈哈，这是不专业的人。是不专业的人给他弄的，行，他不专业的人，所以呢，但是呢，你过来之后你要看一下之后呢，然后呢，你为了100%确定，因为这个不同的厂家都不一样，然后你找到这个厂家的那个 control board， 然后呢，你看一下，我一看这个的翻的话，应该就是一直要连上一根线的，连上一根那个 blower motor 线的，它没有。然后呢，但是呢，我那个 double 确认一下，你在网上找到这个厂家的那个什么，这个常用的这种 control board， 你看一下，你看到没有？这些人简直是，这就是有人给他弄的。换 blower motor 的时候他不专业，他没有放对线，OK， 这就好了，这就给它好了，我给它放回去就好了。好了，都给它放回去了。我刚才那个在这站着这时候呢，然后我感觉到我这儿特别热，其实这儿特别热，然后我看一下我说是不是哪儿漏风啊什么的，然后一看，你看这儿，哈哈，这谁给他那个剪掉了，给他剪掉了，也应该是这个，
我刚才来的时候，它是这样横着放的，应该是这个。然后呢，它把这个取掉了，所以呢，造成这儿的特别热，这儿特别热。这样的话，对这 control board 的，对这里面的东西肯定都不好。你看，因为刚出来的时候这儿特别热，这儿特别热，它这应该给它堵上才对，应该给它堵上，也。而且这个地方你看，它这什么这别人给它修的时候，这个东西你不能挡着这个 combustion air。它需要那个足够的氧气，然后让那个 gas， 然后那个什么，那个燃烧。你把这个给它挡住的话，然后它进这个新鲜空气它进不了的话，那个火焰就会是红的，就有问题。OK， 这个的话我给他说一下，让他自己把这儿堵上，不然的话这儿特别热，这儿特别热。这个本来是在 closet 里面，你看。在 closet 里面，你到时候那个里面特别热的话，那就有问题了。OK， 然后这个就给它修好了，两个问题解决了，一个是那个风扇它打到 on 上之后它不工作，还有一个那个停不下来的话是它那个电连错了。OK， 然后这样现在这两个问题给它解决了。